如何系鞋带之欧式平直系法。鞋带的欧式平直系法具有很高的安全性，因为在紧急情况下可以直接用刀割断鞋带的平直部分，以便将鞋子脱掉。今天几分钟就来教大家如何系欧式平直系法。你将需要板鞋、一对鞋带。第一步，将鞋带横向从第一排孔穿入，拉齐。第二步，取鞋带右边的一头，从右边第二个鞋孔拉出，穿入左边第二个鞋孔。从右边第四个鞋孔拉出，穿入左边第四个鞋孔。从左边第六个鞋孔拉出。第三步，取鞋带左边的一头，从左边第三个鞋孔拉出，穿入右边第三个鞋孔，从右边第五个鞋孔拉出，穿入左边第五个鞋孔，从右边第六个鞋孔拉出。第四步，调整鞋带，打上结，欧式平直的鞋带就系好了。你知道吗？鞋带最早出现于17世纪早期，是当时最流行的点缀。